连续获得9年的米其林一星。这边必吃的就是他们的酱油蟹，还有烤牛热条、四宝饭，叉烧很好吃。我也是在香港直接吃到道地烧腊，跟台湾不能比。27层拿破仑千层蛋挞，上面真的有焦糖在流动，哇，流出来了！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想去的摄影师苏水，我是丽丽，这次我们要出发去香港。很多人都说香港是美食天堂，不只可以吃到世界各地的美食，广东粤式料理更是应有尽有。没错，我们这一次就汇集了来到香港必吃的10间美食，从最近爆红的拿破仑千层蛋挞，到连续获得了8年米其林一星的烧鹅，还有超级特别的蛋白炖奶跟豆腐花。到了晚上更是不能错过韩国道地的酱油蟹，哇，这些美食都让我太期待了，我们赶快出发吧 ！Go！ 耶！我们办完登机手续了，我们这次要搭乘的是2022 7月才新开航的大湾区航空，它整体是7星的湖水蓝设计，我觉得还蛮亮眼的。我们这次的机票也是在易游网 App 上面订的，大湾区航空它的机票价格我觉得普遍都蛮划算的，而且台港航线天天有航班，起飞跟降落的时间都很不错。像现在往返香港的价钱只要7000多块，我觉得价格很佛心。因为我们其实常常出差，所以我每一次订购机票都是在易游网的 APP 订购的，因为它涵盖了全球的航班。还有一点很方便的是它的价格一目了然，我可以很快的就抓出了预算。重点是它还有多种票种可以选择，也有不同的筛选功能，而且只要订完机位就可以马上付款。如果是刷卡的话，最高还享有6期分期零利率。因为疫情完之后机票就变得比较贵嘛，如果分6期还可以零利率的话，这样出去玩就可以省很多。真的，还有一点超级加分，就是如果你有订购机票的话，加购高铁票还可以享有7、8折的优惠。像我们这次是从台中搭高铁来台北，我们3个人就省了快400块，真的很佛心。好，那我们就准备出发去搭飞机喽。我上飞机也给大家看一下，今天天气超好。然后觉得很棒的是，还有 USB 插孔可以直接在飞机上面充电，手机充电人也要来充电吃饭。因为除了有经典的港式餐、儿童餐、素食餐、沙拉或者是低糖低盐的餐点，通通都有。如果大家想要在飞机上用餐的话，记得要先上官网预订。那就香港见喽，拜拜。第一次搭大湾区航空，它的航空公司定位是在传统航空跟廉价航空之间，然后它的机舱座位空间很适中，而且它办理登记跟拿取行李非常的清楚快速，重点是它的机票非常的划算，真的很推荐，如果要出国的朋友可以纳入选择。真的，然后大湾区航空它的票价又有分3种方案，像是有轻便旅行的好想飞，还有不想要太重的中意飞，还有带好带满的自在飞，就大家可以依照自己需要的方案去做选择。现在我们准备要去搭机场快线去市区，然后要 check in 我们今天入住的饭店。好，我们现在要从香港机场到市区，最快的方式就是搭乘机场快线。我们也是在易游网上面买的，非常方便。坐机场快线到市区大概只要20几分钟，总共有5个站。像我们这次就要先去尖沙咀站，所以我们就先搭到香港站，再转港铁就可以了。而且我觉得它这个地铁很赞，这里可以充电，快线上面还有 WiFi 可以连。方便，好期待哦！而且今天天气超好的。对啦，我们来到这次要入住的饭店要来 check in 啦。这间饭店就坐落在九龙尖沙咀的商业娱乐中心，是一个高 CP 值的高端酒店——香港百乐酒店。没错，因为香港很多热门的美食还有景点都集中在尖沙咀这一带，所以如果入住百乐酒店就可以逛街逛到饱，吃美食吃到爽。进来大厅呢，它就是很简约明亮的设计，感觉就很温馨。那我们就先来 check in 吧。百乐酒店在2020年全新将他们的房型通通都翻新，所以就会有很多种不同设计的套房跟客房。那我们今天要入住的就是尊爵家庭4人房。它的地垫是这种黄色系的，旁边这边是有点银色系的壁纸，然后整罐就是有点大理石的设计，而且它一进门就有这个穿衣镜哎，真的很赞，超贴心的。然后来看一下他们的厕所，你看这个都不得了了，极赞，而且居然有浴缸，
觉得这间房型其实非常大，如果是4个人带29寸的行李，全部摊开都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旁边就有这个一个木质调的衣柜，里面有很多的衣架，居然还有浴袍。他们的拖鞋很漂亮卡其色的滚边设计，然后上面有他们那种皇家感的 logo。这边呢就有一个可以放行李后背包的地方哦，有胶囊咖啡机它还有提供奶粉跟白糖，台湾就不会有像有这样子的。他们的插座都是这种3角插座，而且我觉得它的插座蛮多的，上面还有 USB 口。这间房间有2个 queen size 的双人床。这间最棒的就是有这个很大面的落地窗，可以看到香港的市景。然后我觉得这一间的地理位置真的很方便，只要搭港铁到尖沙咀的 B2 出口跟尖东港铁的 P2 出口出来，走路5分钟就到了。百乐饭店除了有一间餐厅以外，还有另外一间酒吧，它就是金盏吧，里面有迷幻的灯光搭配琳琅满目的酒，那种绚丽的氛围就会让整个心情很放松。不过它现在正在维修中，还没有开业，所以大家如果要去的话，可以先上官网查一下哟。好，我们现在要准备去吃饭了，这里就有很多我很期待的美食，因为它这个饭店有2个入口，我们现在走这个路口，它是位在这个金马伦道旁边，一出去就有很多商店可以逛。那另外一个路口是金嘉南园进入。当然，我们第3家来吃湾仔站香港第1名的干排烧鹅，他们的门口看起来真的非常的金光全是红色配金的装潢，它透明橱窗就可以看到油亮亮发光的烧鹅，看起来超好吃的。它已经连续获得9年的米其林1星，太厉害了！店家镇店之宝烧鹅，就让这间店家稳坐了米其林1星的宝位。既然来香港了，就一定要来吃看看。如果大家下午有空的话，可以安排下午来吃，因为下午不会收10%的服务费，而且人潮也不会这么多。对，很多人都说至少要等1小时起跳，我们就来排队看看。今天是礼拜天，不知道会排多久。肚子好饿，我们终于入座了，真的是1个多小时，真的超级夸张的。除了烧鹅以外，它还有卖油鸡、烤乳猪跟叉烧等等，还有港式小点。那它最主打的就是这个烧鹅。如果你不想要只吃单一个口味的话，他们还有双拼可以点。那烧鹅的部分还有1/4，还有半只跟全只。那其实现在我觉得价格已经不便宜了。我们这个是半只，然后它的价钱是330港币，那种全只的话是600港币。你咬下去那个鹅油的香气会先冲上来，它把皮烤得非常的酥脆。我觉得它不止香气非常迷人，它油亮的光泽也超级犯规，不只是看起来很厉害，吃起来也非常好吃。这呢，我们接下来要吃的这边是喜欢点心专卖店，它有别于一般的港式点心，都是以牛肉为主。没错，老板的爷爷也是之前在香港很有名的李惠记牛腩的老板，他们算是以牛肉家族起家的哦，算是干蒸牛肉烧麦王，这也是他们店里主打的品项。这个牛肉烧麦很特别，上面还有铺满那个鱼软。我觉得它的牛的味道蛮重，只是它吃起来就没有那么肉感，就是真的很像我们在吃的烧麦，它就把牛肉变成烧麦的样子。其实吃起来蛮油的，可是外面的皮很酥脆，就是一个很脆脆的米食。我觉得吃起来其实有点像可乐饼内馅是有那个玉米，然后牛肉味道其实淡淡。脆皮沙爹牛肉包，它外面非常的脆，里面很松软，有点像银丝卷，但是口感比银丝卷还要再松软一点。但是因为它是沙爹，所以沙爹的香料会蛮重的，我很喜欢有点微微辣辣的感觉。我觉得如果没有吃过以牛肉为主的港式料理，第一次可以来尝鲜，但我应该是不会再饿饭。大家早安，我们现在来 Parkcafe 吃饭店的自助式早餐。饭店早餐除了基本的熟食，像是炒饭、炒面，还有一些青菜类、薯饼等等，像是印度薄饼啊，还有印度烤饼，然后旁边还有咖喱饺也很特别，还有现煮面食区，就可以选择自己想吃的河粉或是赖粉，然后再交给师傅煮，也可以另外加这些配料。然后这一区就是水果优格区，这里摆放超多口味的优格。好啦，我们现在就要去夹一夹，准备去位置上面吃早餐。我们已经吃了6分饱了，留一些胃，因为等一下我们还要去吃到香港的美食。饭店的早餐真的很好吃，我觉得这次住在百乐酒店真的很方便，因为附近就有很多购物中心、餐厅，交通也很便利。像是如果要搭乘港铁到很热门的铜锣湾站玩，还是中环站玩，也都很适合。如果大家最近也要规划出国旅游的话，也可以跟我们一样使用易游网 App 订房，全球地方都可以做使用，饭店超过500万种专案，无论是星级饭店、商务旅馆或者是社
际旅店通通都有，你就可以依照自己的需求去选择价格、星级还有区域，而且还可以清楚的看到每一个旅客的评价。而且他们会不断释出订房的折扣码，现在输入最新的订房折扣码，国外订房最高可以折抵400元。对，而且我觉得还有一点超级棒，就是它刷卡一样享有最高6期分期零利率。如果大家跟我们一样，就是想要出国玩又不想要荷包大失血的话，真的要把易游网的 APP 下载起来。当然，我们要来吃午餐了。在香港，冰室就是他们的本土饮食文化，那红茶的话更是他们不能缺少的饮品之一。没错，所以我们今天要吃的呢，就是我们身后的红茶冰室，它是香港当地的连锁品牌，所以在香港有很多间分店。这边超级大间，而且一早生意就非常好，很夸张。然后它这里还有一个面包的外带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赶快进去吃喽。然后后吐司很香，然后烤到脆脆的，重点是它的花生酱超级浓的，就是不会到很甜腻，吃起来非常罪恶。天啊！主食的话呢，我是点4宝饭，4宝饭里面还有附上一个咸蛋，我觉得这个叉烧很好吃。不会是在香港直接吃到道地烧腊，跟台湾不能比，对，不一样。我觉得一定要来这里吃看看。还有来到这间店必吃的冰火菠萝油，刚刚以为菠萝不热就不好吃了，但是不会，它的皮一样非常的酥脆，底部是很松软的，然后搭配那个奶油入口即化的感觉。我觉得这里集结了很多香港的特色餐点，很推荐大家如果来香港就是第一次没有吃过香港的料理，可以先来这一间试试看。我们接下来要来吃点心，就是最近香港爆炸红的27层拿破仑千层蛋挞。最近有很多香港人命它为香港第一间手工面包店，而且#TakeB在香港有2间分店，它其中一间就是我们现在所在位置在尖沙咀，那另外一个分店就是在铜锣湾。它这个做工非常的复杂，先制作焦糖塔皮，然后再放到烤炉里面烤过无数次之后，再铺上蛋液，最后就新鲜出炉啦。每天新鲜出炉的时间有3个时段，一个是中午12点、下午2点跟下午4点。我觉得大家真的要把握那个出炉的时间，因为像今天是12点一出炉，然后我们来排队就大排长龙了，所以如果不早点来，有可能会卖完。这个塔皮真的吃得出来是一层一层的，你看超级薄的，跟一般的蛋挞皮真的很不一样。下面真的有那个焦糖在流动，哇，流出来了！因为它的塔皮是一层一层27层，里面的蛋挞非常的 Q， 口感真是真的很丰富又很香甜，里面的内馅也很好吃，有点像是布丁的口感，就是入口即化的感觉。大家真的可以来吃看看。第5间我们要来吃的是有菲律宾麦当劳之称的快乐风，它现在在菲律宾跟海外已经扩展到有4000多间了，因为菲律宾就很习惯吃完咸了以后吃冰，所以他们就兼着卖炸鸡汉堡，就卖了以后，它的熟食都比它的冰生意还好，所以在1978年就直接转型成为了这种素食餐厅，然后就很快速的扩展，因为真的太多人喜欢吃，很多人去菲律宾都一定会吃看看，它到底跟我们以往知道麦当劳、肯德基、汉堡王有什么不一样？我觉得光是这个面就很不一样，因为那个菲律宾人的主食习惯吃一些饭面类，所以他们这边搭配的主食有蘑菇饭，还有意大利面可以选。我觉得意大利面其实蛮好吃的，很像我们台式早餐店可以吃到那种意大利面的口感。我以为番茄酱的味道会很重，可是其实它肉酱的味道也蛮浓郁的。它本身就很重的调味过，所以我觉得不用另外沾酱就很好吃。但是我觉得这间店真的蛮特别的，大家如果没有吃过来香港也可以试试看。第6间我们就要试我们身后的这台富豪雪糕车，它在香港已经有50几年的历史了，也常常出现在香港电影里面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个印象？所以它已经算是大家来香港旅游的一个打卡标志了。靠近这边听就会听到那个蓝色多瑙河的音乐，因为富豪雪糕车就大家都很有印象，它只要开到某个地方就一直播这首音乐，然后让大家知道说雪糕车来了，可以出来买雪糕喽，就有点像是我们台湾垃圾车来了会播给爱丽丝一样的意思。它是红白的复古外观的车子，很多人都会买一只雪糕，在它的车子前面拍一张港式复古照。那我们就来吃看看必吃的香滑软雪糕。我觉得吃起来真的很香，奶香味很香，因为它是用那个美国奶粉制作，所以那股浓浓香甜的奶香味很香，不是那么鲜奶的那种香，好吃。它这间澳洲牛奶公司啊，也是在本地超级火红，每天都有一堆满满的人潮来排队。像我们点的是快餐，然后还有另外把饮品换成朱古力，朱古力是店家推荐的。
的。不过要做冰的话，要记得要加2块。对然后块的吐司如果要烤热的话，也要再另外加2块哦。在香港都是很正常的。对，我一开始觉得有点奇怪，没想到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，因为他毕竟都帮你服务了嘛。试试看我想很久的蛋白炖鲜奶，蛋白鲜奶还有糖去熬煮成的蛋白炖奶，它的口感就是介于优格跟奶酪之间。这个吐司里面还有鲜奶油，吃起来有点像欧姆蛋的感觉。它就是有分有炒蛋跟煎蛋。哦，所以这个是炒蛋。对，大家都推荐要吃他们的炒蛋。我们现在来到澳洲牛奶公司隔壁的麦文记面家，因为这一家店呢，它已经连续获得6年米其林必比登推荐，最厉害的就是它的全虾云吞，它是满满的虾子，超级好吃的，里面超多虾子的。然后这个面我就会觉得吃起来其实还好，因为它汤蛮清甜的。对，那面的话就会这种面的味道。来到香港，除了吃港式饮茶跟烧腊以外，绝对不能错过香港还有非常多的异国料理，像是我们现在要吃的呢，就是夜首尔，它是道地的韩国人开的哦，而且里面的店员也很多都是韩国人。这边必吃的就是他们的酱油蟹，还有烤牛热条，感觉就超级好吃的。我们的餐点都上来了，然后现在有人在帮我们代烤。我们点了一个原味牛肋条，然后牛肉的纹理很鲜明，就是一条一条的，一丝一丝的口感，然后是很有嚼劲，有点脆口 Q 弹的感觉。它油脂非常的丰富，对，而且每个用餐客人一入座就会先上这8道小菜，超级丰富的，有这个豆腐、豆芽、青菜，然后或者是一些腌制的小菜都有。这个酱油蟹也是我朝思暮想的，因为最近看到 IG 上面很多人都去吃酱油蟹，然后可能就要飞到韩国去吃。这个酱油蟹真的是晶莹剔透的哎，这吃得出来很新鲜，因为它是韩国直送的哦。我们有另外加紫菜饭，工作人员就把一起拌在一起，然后再把它塞回这个螃蟹壳里面，看起来就很疗愈。它的那个饭其实是有到中辣的辣度，然后紫菜香味很重，这种是它饭粒粒分明的。这个螃蟹刺身，它就真的是入口即化，吃肉嘛，就一定会想要来喝一杯。在这边可以喝到韩国直送的烧酒。最后一间我们要来吃，不管是在地人还是观光客都超级推荐的公和豆品厂，它曾经也获得米其林必比登推荐哦。它多年来都是遵循古法自制的。听说这一碗最厉害的豆腐花，它是日卖1000碗。它这间其实也是老字号的豆品店，就是它会现煎豆腐啊、豆腐跟鱼腐等等。如果大家第一次来不知道要点什么下手的话，就可以点我们这个公和3岛，就是3种他们的招牌都吃得到。吃起来就是有鱼的香味，可是里面又是豆腐的感觉，然后外皮很酥脆，有点像鱼浆跟豆腐的融合。这个豆腐也很好吃，就是一咬下去，里面的内馅会在嘴巴里面散开来。因为店家的所有豆制品都是他们自己做出来的，所以像是这个豆腐花也非常的费功夫，是师傅自己用黄豆磨好的豆浆，然后隔绝了渣渣，然后再把它倒进磨好的石膏粉里面，解冻以后才会变成豆腐花。他们家的招牌除了有豆制品以外，我觉得另外一个品相也蛮特别，他们是有一个瑞士汁系列，像是瑞士汁猪手啊、瑞士汁鸡翼，卤到黑到发亮，而且他们还有猪骨粥啊、咖喱鱼蛋，就是很多港式点心也都可以直接搭配来吃。而且我觉得这间店虽然是在传统市场，但是它的用餐环境非常干净，装潢也是很可爱，他们墙壁上都画有他们制作豆腐的过程。我觉得这间店很棒，因为以观光客来说，我觉得真的会很喜欢，然后在地人也很推荐的一间店。不愧是米其林必比登推荐过的店家。当然，我们终于结束我们一整天的香港美食之旅，总共吃了10间，太不可思议了！一天吃了8间，真的是好饱。我觉得香港真的是名副其实的美食天堂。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红茶冰室，在那里就可以一次吃到很多香港的美食，而且我觉得它这间 CP 值很高，价格也都很优惠。在挖掘美食的过程中，也拍到了很多港式的美照，非常的喜欢。那么这次的香港旅行呢，从订机票、车票到住宿都是在易游网的 APP 上面订购的。我觉得我自己算是易游网 APP 的爱好者了，因为一个 APP 就包办了很多事项，清楚明了的程序还有订购的过程，也让我们省了非常多的时间。而且不管是全球的航空公司或者是饭店选择都非常多，重点是刷卡还零利率，真的是大家赶快准备出国，真的太划算了啦！好啦，我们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记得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我想要看我们去吃什么、喝什么、玩什么，就留言告诉我们吧。那我们就下次见，拜拜。